电音助手和音效助手，我们该如何去操作使用？今天这个视频为大家分享一下啊。如果说你有电脑声卡，你的调音师也会为你安装这个电音助手和音效软件。如果说你是我这边的客户啊，我会为你安装这样一个音效助手和电音助手。那么你还没有安装，如果说你的唱功良好，你可以找我来安装一下。那么如果说你的唱功不是很好，那么你可以使用这个免费的音效助手。在电脑里安装上之后，我们在电脑上的图标它会有一个叫电音助手，还有一个叫音效助手。我们电音助手啊，打开登录之后，我们就来到了这个页面啊，看一下我桌面上，你们可能是其他的啊，这个皮肤不一样。我们点击这个人物的地方，鼠标右键点击，这里有一个小房子，然后点到下面有更换主题，这里有更换主题，你进去选择一个你自己喜欢的主题啊，双击一下，它就会换，默认可能是这个，但是我换的是这个啊，你可以换主题，换皮肤，点击关掉，在我们的右下角三角符号这里点开之后啊，这个程序托盘，软件程序托盘这里也有啊。电音助手你点击右键，它也有更换主题，还有软件设置，还有官方网站，还有一个隐藏窗口，还有使用教程啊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那么软件设置点开之后看一下，那么我们会来到这个软件设置的界面，这里有一个开机自动启动电音助手，你把这一个勾选上之后，你电脑开机，它会随着你的电脑启动，你这个电音助手它也会自动启动。那么这下面一般默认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工具箱，你点开工具箱，这里面有一个酷狗的升降调，有64位升降调，还有一个电音9、电音10。电音10是什么？电音10就是我们电脑调音台机架上为大家安装的这个，一般在我们的唱歌轨道第一个、第二个插件，你点开之后 AUTO 啊，点开之后就是我们的电音10，它对应的是这个版本电音10。工具箱，看一下工具箱在这里啊，电音10这个插件啊，你点击它会自动下载，下载你按照提示安装就可以。还有一个肥猫调节，它这个是插件啊，插件位数的一个转换。然后还有一个微软运行库啊，微软运行库，还有一个音效助手。你点开音效助手，它会自动为你下载，下载好之后安装到电脑，你把这个音效助手软件打开，那么你的音效助手就来了。来了之后，看到没有？这上面有很多的音效啊，这里安装，你点击一键安装就可以。然后我们来听一下这个。我他妈心态崩了呀！咦，他妈了个逼！我太难了。这是高手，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看到没有？这上面有很多的音效供你去选择。如果说你是主持的，然后我们这边的音效都是非常新的一个音效库啊，非常新的音效库。这边的技术部门也非常的用心啊，做的音效都非常好听。还有包括一些搞笑的啊。哦呦，这个东西得很。Do you know？ 还有一些游戏的。没有撤退可言。当然，你还可以自定义啊，把你自己平时录的一些片段歌曲，或者说是你自己录的音效，你自己本人一个音效，你也可以放到里面来。还可以设置快捷键，比如这些音效，你点击鼠标右键，然后设置快捷键，看到没有？你按一下 F1， 按一下 F1， 然后保存，然后你按 F1， 按鼠标，不是按键盘上的 F1。大哥欢迎你，然后就来了。然后再给大家讲一点啊，这个热键的开关，也就是你键盘上那个热键开关，你需不需要用到键盘？如果说你这一时间你想用键盘上的 F1 去操作别的软件上面的功能或者快捷，那你要把这个热键开关关掉，不然的话它会重复啊，它会重复你的音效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循环播放，你点击音效的时候，对吧？
你点了之后，它循环播放，循环播放，这个理解跟歌曲循环播放一样的。还有一个窗口置顶，还有我们这边讲一下啊，这边有皮肤可以换皮肤，这里有皮肤，咱们点击一下，这里有皮肤啊，皮肤点进去看到没有？有很多的皮肤可以选，你选了之后是不是它这个背景？那么背景怎么调？你调一下，这里有一个透明度，你把透明度拉到0，然后你的皮肤就非常好看了。还有皮肤2，看到没有？咱们来换一个，非常好看，知道吧？非常非常好看。然后透明度你可以调啊，调成自己喜欢的透明度就可以。咦，就调成这样子差不多了。然后这是我们这边的一个音效啊，音效助手。然后我们的电音啊，电音，你自己切换歌曲，它会给你换电音基调啊，看到没有？之前讲过啊，之前有一个视频讲过的，它会自动为你切换基调。如果说你经常唱歌啊，你是一个唱歌才艺主播，那么你手动切换基调，那肯定不太方便，那你就去续一个费啊，充值续费，这边是20块钱一个月啊，20块钱一个月是技术部门提供的这样一个便捷的一个功能啊，你是向这个功能付费啊，接受你可以付费，不接受你可以免费。你看到这个基调是 G， 你可以在这里面手动去切换啊，大调或者小调你手动去切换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这期视频希望你能学到东西啊，学得更多，跑得更快，咱们后期再分享啊，感谢支持。